走正义路，高山或低谷，都是你在保护。万人中唯独你爱我，认识我，永远不变的应许，这一生都是主。这是恩典之路，你爱你手，将我紧紧抓住，一步又一步，这是盼望之路，你爱你手，牵引我走这人生。这是恩典之路，你爱你手，将我紧紧抓住，我一步又一步，只是盼望之路，你爱你手，牵引我走这人生。多谢你哋，多谢天父恩典之路呢一首歌。唔知头先大家喺心里边有冇一路喺度唱，又或者嘴里边都有跟住我哋一齐唱呢一首歌。佢其实对全球嘅华人嚟讲都系好重要嘅一首歌曲。我好感恩，因为前几年有机会可以带到佢去美国同埋加拿大做巡回嘅时候，每一次见到大家好大声咁样唱呢一首歌，我哋都觉得好感动。尤其是我特登希望唔同语言嘅人都可以唱到呢一首歌，所以做咗英文同埋中文嘅版本。有时你会觉得好有趣嘅，因为音乐真系一个冇国界嘅语言，无论佢哋识唔识唱嗰隻语文都好，佢哋都会好大声咁样去唱呢一首歌。原来呢，音乐就係有呢一种嘅
power， 是有这种能力可以感染到大家，给到人一种感动去赞美去享受。所以假如你都很希望可以将你唱出来的歌曲感动到你身边的人，将这份爱传递开去的话，记住要参加天下华人唱出好诗歌大赛，等着你的。